唐诗三百首，春晓，孟浩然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这首诗意思是说，春天里酣睡，不知不觉醒来的时候已经天亮了，处处都可以听到悦耳动听的鸟鸣声，夜里沙沙的风声雨声，不知花儿被吹落了多少。再读一遍，春晓，孟浩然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